诱导法、捕捉法还是塑形法？是正确。用哪一个方法？三叉一啊，快点。诱导。用捕捉法。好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有讲就很好了哈、哦。好 ，OK， 那我现在的部分哈、哦，好，那个于同学，恭喜你哈、哦，这只狗很棒，因为它的 focus 很强。他的专注力非常的强，我们其实要的就是这种 focus。好，他有没有学点点头？说是不是？没有哈、哦。好，这样子最准我的教法哈、哦。OK， 好来，那我又捕捉了，注意看哦。好棒哦，好棒哦，哦，我有捕捉，他有点头，我用响片，我用好棒，因为他有点头，他不是没有做动作哦，他有动作，做动作就会这样子。OK， 好棒哦。好，这个就是所谓巴克洛夫的心理学的、哦、那个古典制约，当他的头一直一直往地上的时候，我就会用响片去奖励他，好棒 哦，他都点头了，我用食物再去奖励他，好棒哦，他没有一滴点头，一直一直点头，有没有？好，那比如说，好，就像他的点头已经变成一个制约条件反射了，我先拿个试量、哦，这只超棒的，好 ，OK， 继续。有没有看到？好，看这里，好棒。好，来，等一下，坐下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你讲是不是？在这个动作之前，是不是？好，一点点，我会给他吃，好棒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注意看哦。那因为我讲是不是，我就要等他什么东西，头往地上点，是不是？你要去等，哎呀，好棒哦！好好，继续，怎么样？有点了，看我吗？好，继续哦，好，继续，来，坐下，坐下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那你的手不能这样子，这样就做不了哈、哦。来，是不是 ？Yeah, very good。是不是？是不是 ？Yeah, very good。好，他又点了，我又捕捉。没有，他点了，我又捕捉，好乖哦，有没有？好乖哦，好，看这边，老师帅吗？老师帅吗？好乖哦，好乖，好乖，好乖，来，坐下，坐下，看这里啊，坐下，坐下，妈妈漂亮吗？不要摇头，摇头，不要真的摇头，爱想骗。好，妈妈漂亮吗？漂不漂亮？老实说，来就这样。妈妈漂亮吗？漂亮吗？哈哈哈哈哈！妈妈漂亮吗？真的漂亮啊！点多一点好不好？好，掌声鼓励鼓励。